我们来讨论这个克卜勒行星第三定律。就是克卜勒根据呢观察的这个行星运行的资料得出第三个法则。这第三个法则它是怎么讲呢？它是说在太阳系内每一个行星绕着太阳转的。太阳的话呢是坐落在呢这个行星轨道、椭圆轨道的这个焦点上。那每一个椭圆轨道都有个 r 啦，每一个椭圆它转一圈都有一个周期 t。对于每个呢这个椭圆轨道不同的椭圆轨道而言有不同的 r 嘛，有不同的 t。但是这些不同的 r 跟不同的 t 它的比值呢竟然都一样，是一个常数了。那这个就是所谓的行星第三定律。事实上，行星第三定律呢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呢，反平方定律，就是平方反比定律。就是说，太阳跟行星之间的吸引力的话吸引力跟什么呢？跟它们之间的距离它们之间的距离呢是成反比的。好，为什么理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我们可以这样设想，就是说，如果呢这个椭圆是一个圆的话，是退化一个圆的话，那么这个太阳呢就是在圆心上面。太阳在圆心上面。根据行星呢第二定律它单位时间扫过面积是固定的嘛，那也就是说它的呢角速度会是固定的，那 r 是固定的话，所以它速率呢是固定的。所以它会是一个等速率圆周运动的。既然等速率圆周运动的话，那根据牛顿第二运动定律嘛，那 F 的话是等于多少呢？这是小 m 小 m 乘以那个向心加速度了。因为如果它等速率圆周运动的话，它会转弯是由于什么呢？由于这个地球提供给它的呢向心力，那产生向心加速度。那 ma， 那 a 的话等于多少 ？a 是等于那个 r 欧米伽了，欧米伽就2派除以 t 平方，ma，a 是 r 欧米伽平方。我们知道根据行星第三定律这个 r，现在的话如果是变成圆的话，那平均轨道半径事实上就是这个半径 r 了。所以现在大 r 的话也是等于小 r。现在的话根据行星第三定律的话我们晓得的话，这 t 平方了跟什么呢？跟 r 的3次方呢成正比，r 3次方成正比。所以我就把它给带进去。我们假设这个行星的那个质量的话呢是常数的，是固定的常数。不过从这里我们可以晓得说万有引力的话从这里来看的话，跟小 m 的话呢是成正比的。那根据呢这个中力的反作用力的话，我们又可以呢论证说这个也跟大 M 成正比的。不过我们现在的话都把它看成是常数。那如果看成是常数的话，那么这个就跟什么成正比呢？2派是常数跟 r 乘以多少？乘以t 平方之一，t 平方之一跟 r 30分之一成正比，r 30分之一所以就得到一个结论，就是说 F 万有力大 M 跟小 m 之间万有力跟什么？跟 r 平方之一成正比，也就是说跟 r 平方是成反比的。